所以我们已经把动量手的部分讲完哈，但是呢，重点是这一题麻烦的是你要去算这些，这些细节啊。怎么说呢？这是50啊。好，那我们都强调过，因为它的水平跟铅质的分量这些都很重要啊。好，而且呢，它怎么样？它抛出之后，它到最高点时又来了，炸成2块。但是我讲过这一题是只有连续这3题里面，这里是最重要的，因为这一题是可以处理所有的状况的前面那几题刚好都是炸掉之后，都是有一块自由落下但是这一块呢，这一题就可以来处理所有的情况好，那你看到我们知道的是最高点的时候，速度一定是40嘛只剩水平分量，对不对？好，那我3节课我也算了就是这个是怎么样？注意它是每秒几公尺也是40嘛，有没有？落下。好，那代表上面这一块呢也是怎么样？每秒几公尺？注意Y 方向，因为 Y 方向动量守恒所以它的 Y 方向动量本来是0那后来一个向下40，另外一个面向上40这样知道 ，OK 好，另外一个重点是怎么样？它的水平速度呢会变多少？变80，这个我上次也送给你看，因为水平要动量守恒所以本来是 m 乘以40，那有一块往下的话，它的水平方是0嘛，所以另外一个就要变80，好，那所以这个上次有把这个画面看所以结果它怎么样？它是一个往下冲，也就往斜上冲出去所以结果呢，它就会飞到哪里？飞到很远的地方去了好，那现在重点就是它落地的地方呢跟这一块这边有第一个观念我上次帮我们画过了就这个观念要注意，这2个落地的时候呢，它们的共同直心还会不会在原来的直心上面？会不会？还会在原来轨迹上面？就不会了为什么？因为它们不是同时落地。再强调一次它们只要同时落地的话，就还是直心在原来的轨迹上但它不是同时落地，所以我画一个感觉给你看比方说呢，爆炸这个瞬间假设0.1秒之后比方说它就变这样它就变成一个在这里一个人在这里直心在终点好，比方说呢，在之后呢，比方说0.2秒之后的话它可能就怎么样？比方说就变这样因为它质量相等所以它们的直心呢是在中间好，所以比方说呢，在下1秒钟它可能在这里然后呢，它另外一个人直心就可能在这里因为它还是在终点所以它们的直心在这里所以它落地的瞬间呢，它的直心在哪里它可能比方说在这里它们直心还是要在轨迹上但是一旦它落地之后呢，直心就跑掉了 ，OK 吗？为什么？很简单因为它受到正向力或者我再用另外一个例子来解释，就是它如果没有地面，这边如果是有一个很深的一个井它掉下去的时候，它继续往下掉，它直心还是都会在原来轨迹上面，这样可以吗？这个稍微知道一下好，那所以题目的是什么？问的是它后来的这段距离它问的是2块的距离那这怎么算？说起来其实很简单怎么算？它的水平速度是80，有没有？所以这段距离的80乘以 t， 可以吗？所以重点之一把 t 求出来可是这一题最麻烦的就求 t， 怎么说呢？要怎么算 t？t 怎么算？对 ，y 方向的速度可以吗？所以重点来了它时间怎么算？它在这里嘛，它40上去，它是上去之后怎么样？掉回来吗？不是它怎么样？掉到下面。所以重点来了，它的落地的时间总算是 y 等于多少？负的多少 h？ 有没有？所以重点来了，连 h 都要算了，那 h 等于多少 ？h 怎么算？来注意一下这个 h 看你啦，你如果记得的话，前面的公式等于多少？2g 分之怎么样 ？v0 平方怎么样 ？sin 平方，可以吗？这个记不记得？记得才奇怪了，记得这公式的举手。你班还有2个非常好还有2个不诚实的家伙你居然记得？对，你连我都不记得，记得他？生物老师
很好啊。没关系，这个记得当然很好，不记得的话，因为所以你有过人的记忆力跟微量一样但是这不太可能所以就那个还是要算一下那怎么算呢？很简单这个当然记得直接带不记得的话教你一招很简单直接算 y 方向的怎么样 ？y 方向的话，我就在第三个公式 v 平方等于多少 ？v0平方减2g h。等一下那怎么算呢？很简单因为 y 方向我们分开来算y 方向的速度是多少？初速是多少？30嘛，有没有？所以就等于多少？就等于呢30的平方减掉多少？20这是大 H 好了最高点的速度当然等于0所以呢 H 就出来了H 就等于多少？45公尺，你看你不信带这个一样的就20分之900也是40，45好，所以呢这时候呢这边等于45公尺，对不对？好，我能不能算时间呢？就可以了嘛？怎么算？怎么算？好，这个从 y 来算y 等于多少？等于-40注意这边还有一个错误有些同学这边会算，会带那个时间的公式那你带时间公式可不可以？当然不行，你算时间公式是算的是什么？上去再下来，回到原高度的时间有没有？所以不能带什么2g分之 v03，不行一定要怎么办？一定要带这个所以这时候得到就等于40t， 简单我写公式好了就等于 v0t 减多少？2分之1 gt 平方，可以吗？不过你要小心这边很多人带30就错了是等于多少？我们算的是这个是40，不是30，可以吗？那这边等于多少？这个是等于5。OK 所以呢，结果呢全部去掉5就等于多少 ？t 平方减8t 减9这样等于所以等于多少 ？t 减9等于多少 ？t 加1。你看 t 就出来了几秒？9秒。9秒出来，答案就出来了怎么说呢？你看这一题，你说前面动量手那个其实心算都知道，麻烦的是这些斜抛好，所以第一小，所以说真的这题我不觉得是重点，但是也很常常会考但是你要去把斜抛的东西要再熟悉一下好，所以呢这个句就出来嘛 ，x 最大就等于v0乘以多少？乘以 t 嘛，有没有？所以呢几公尺？720，对吗？所以这段距离就出来了这段距离等于多少？这段距离等于多少？720公尺，可以吗？合理。好，那第二个他问的是它的直心，注意那它们的共同直心在哪里？你可以看得到吗？就在哪里？就在终点，有没有？就在它们的终点，所以它们落地的时候直心面在这里那这个位置是多少？可以吗？那很简单嘛，因为这一段你得到，这段你得到360嘛，没有错。但是呢，他问的是距离出发点多少所以这段得到，这段当然就等于2分之 r。好，那 r 等于多少？微量 r 等于多少？对。我靠！太厉害，果然记得了，连半径都记得这 r 是半径的。我刚刚班导说那个 r 那个半径怎么算？这个 r 不是半径的，拜托，这是什么？你就电阻哇！我其实也觉得还蛮赞的你要挑战体位。除了表示，我不知道在说。也可以，对，我就要教你这一招你如果记得公式很棒，因为 r 等于刚刚微量真的记得7分之 v0平方sin20，我觉得真的是记得这种公式真是莫名其妙，干嘛记公式啊？就推了就好，不用记，好不好？但如果你记很好，推记也没关系。好，非常好。推进。
计划计算很简单嘛，就刚才讲的，对哦，很简单哦，注意哦，我上抛的时间是几秒钟？3秒，好有没有？30嘛 ，v 等于 v 0减 g， 所以上抛3秒钟，有没有？所以呢，它的距离多少？就等于40，哦，所以注意哦，我教你更快的方法，2/r 就得到等于每秒40公尺乘以几秒钟？3秒钟等于多少？120。哦，你不一定要带公式，你可以直接带这个。有没有听懂？好，再讲一次哦，这是时间哦，哈，它这是 v(x)， 好，乘以时间，有没有？就出来了。所以水平速度40嘛，那时间3秒，我是教你用心算的哈，因为初速30 v 等于 v 0减 gt 嘛，哦，所以3秒钟，好，这要练习一下，好，这个应该 OK 到。好，所以答案就出来了，得到就等于360加120，得到480公尺。有问题？